主料：排骨500克，可乐500毫升，柠檬2个，辅料：姜、生抽2大勺，料酒，用餐人数1到2人。准备可乐、柠檬对半切开，榨出柠檬汁，切一点柠檬皮，剩下的不要丢掉哦，放冰箱可以储味的。混合果肉汁皮，锅里放油，爆香姜片，倒入排骨，进入料酒，翻炒排骨到金黄，倒入可乐和柠檬果肉汁，大火烧开后改小火，只剩一半后改大火，这块干食就可关火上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